我冷冷看着沈正，这个曾经在婚礼上承诺会爱我一生一世的男人，如今正在搂着我小妈陈思畅，他高高隆起的孕肚刺痛了我，比我如今遭遇到全身粉碎性骨折的痛苦更甚。陈思畅轻笑，躺在病床上不能动也不能说话的滋味不好受吧？现在陆家集团都是我们的人，都快要改名成沈家集团了呢。这些都是要留给我和沈正的孩子。陈思畅一脸慈爱抚摸他的肚子，我想到了我因为心脏病死了的父亲。我的父亲陆丰聪明一世，绝不会想到他疼爱的老来得子居然是他老婆和他女婿乱搞的杰作。我本该在这张病床上孤独的死去，却没想到我居然重生了。我微笑地看着匍匐在我脚下惶惶不安的两个人，挑起沈正的脸，尽情欣赏他脸上的惊恐。没想到我会反杀你们吧？一觉醒来，我重生了。我看着躺在我身边熟睡的沈正，我真的恨不得现在就掐死他。上一世，父亲去世后，沈正便是我最大的依靠。我和沈正认识是在一场酒会上，那时我正在遭遇其他世家子弟的刁难。他们知道我虽然是陆家集团的独生女，但是我父亲却因为我母亲的死并不待见我。从小我就被父亲放到寄宿学校，对我不管不顾。没有父亲母亲庇护的小孩，哪怕是最大的陆家集团独生女，在那所贵族学院也会遭到霸凌。我带着一身伤回家，将我偷拍到的视频给父亲看。视频里，宋世慧带着一群人围攻我，周围的人起哄：“坐下去呀，别磨磨唧唧，给姐坐下去。”我看着那张涂满强力胶的凳子，带着哭声哀求他们：“求你们了，不要这样子。”我越是哀求，他们越是兴奋，揪起我的头发就往凳子上靠。你们别拍照，我会告诉老师的。他们好像听到什么天大的笑话一样。老师有什么用？这学校股东就是我爸，我就是今天就算你给杀了，也奈何不了我。他们让我坐上那张凳子，还觉得不够瘾，把一桶胶水直接浇上了我的头。胶水灌进了我的鼻孔、嘴巴、耳朵，裹满了我的头发，好痛！爸爸救救我！但是父亲看了这段视频，只扔下2句话：没用。我看向父亲的眼神由不解变为愤怒。我想起母亲曾和我说，只有我自己强大了，这个世界才会对我温柔。我拦住即将要离开的父亲，把那所学校买下来，我要做那里最大的股东。我剃了光头，脱下公主裙，拿了一把菜刀到学校，直接插到宋世慧面前，把她的桌子劈成了2半，对着她的脸就是左右开弓。啪啪2声耳光清脆响亮，呼，舒服了。我这番操作震惊了当场的所有人。昨天还在哀求他们的小公主，今天就成了一个疯子。宋世慧吓得花容失色，尖叫道：“啊，陆瑶，你个疯子，你想干什么？陆瑶，你别乱来，你要是伤了我，宋家不会放过你的。我知道这些富家子弟最是惜命的，可惜我是例外。我是疯子，光脚不怕穿鞋的。”我笑了，别急，我又没对你做什么。我拔起菜刀朝他脸上比划，毕竟我也没用刀，是吗？我亲爱的小公主，我挺直腰板，环顾四周，每个人脸上都是惊恐，对我闭口不让。现在我是这所学校最大的股东，我有100种方法让你们的死亡成为一场事故。我扔下2句，从围观中的人群走出，没有人敢阻拦我。江湖上流传陆家的小姐是一个疯子，或许是时间太久了，这些富家子弟已经忘记了我是个疯子，在这次酒会上又赶来挑衅我。这不是陆家的小疯子吗？宋世慧的声音从背后响起，真是冤家路窄。我刚要反击，沈正站了出来替我出头。我看着这个素未谋面的年轻人，虽然脸长得帅，但是他身上的衣着已经透露了他的家世。周围的人议论纷纷，看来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居然想高攀陆家集团的小姐。虽然不受宠，好歹也是独生女，
陆家早晚是路遥的，在这个等级分明的上流社会，沈正替我出头，自然得不了什么好。最后还是靠我自己在这场酒会上赢得一筹。但沈正赢得了我的好感，我感觉他和那些趋炎附势的人不一样。我们交换了联系方式，他开始约我出去。即使我刚开始有些推卸，他也一直坚持约我，持续了整整1个月。我现在都还记得我第一次答应他约会时，他眼里透出来的光，嘴角都快咧到耳根了。瑶瑶，我真不敢相信你真的答应我了。想去哪家餐厅？泰国菜还是刺身？海鲜？生冷食物还是不要碰了，对女孩子身体不好。你之前和我说过来姨妈肚子疼得厉害，我还是记得的。我曾经以为那是赤子之心，在我被他毫不犹豫推下楼才明白，那是计谋得逞之后的开心啊。他是想吃绝户。之后的事情都水到渠成，我们顺利确定了恋爱关系，感情也越来好。连我最担心的父亲那关，他居然也能顺利通过。我的父亲也对他赞不绝口，直言我这次做对了，找了一个好老公。我问沈正是怎么做到的，他说要保密，以后慢慢告诉我。父亲与沈正相谈甚欢，发现居然这么有缘分。沈正的一个朋友居然是我母亲生前资助过的学生，那个学生叫陈思畅。陈思畅一直想当面感谢我母亲，却苦于找不到联系方式。虽然现在我母亲去世了，但还是想要亲自登门拜访，感谢我父亲。在沈正的引荐下，陈思畅顺利出现在了父亲面前。自打我母亲去世后，我从未在父亲眼里看到过如此炽热的目光。陈思畅和我母亲居然有7、8分像，一头瀑布般的直发，穿着白色的连衣裙，皮肤白皙，吹弹可破。多年以后回忆起来，父亲和我说，母亲第一次见面也是穿着白色的连衣裙。父亲不可避免地沉沦了，和陈思畅陷入了热恋，更是不顾家族中所有长辈的阻止，固执地和陈思畅结了婚。我爷爷骂他聪明一世，糊涂一时。现在一大把年纪老牛吃嫩草，养在外面便算了，现在居然要娶进家门，其他人该怎么看他？陆家的颜面都要被他丢光了。父亲发了火，把杯子狠狠摔在地上。他没有注意到飞溅出来的玻璃碎片划破了我的皮肤。思畅现在已经怀上了我的孩子，我不能让他无名无分。我已经对不起秀芳了，我当初没能守护好她，现在我不能对不起思畅。这时我才注意到陈思畅微微隆起的肚子，怪不得他会想吃酸梅，会想呕吐，原来一切都有迹可循。我看看我被划破的皮肤，流出来鲜红的血，和母亲遭遇车祸流出来的血一样。我想问问父亲，那我呢？我身上也流着你和母亲的血，怎么就不考虑一下我呢？我在学校被霸凌的时候，父亲你又在哪里？父亲怪我，是我让母亲下雨天开车买蛋糕的，我的生日成了母亲的忌日，我们之间终究有一层隔阂。沈正睡在我身边，我有说不出厌恶，不自觉挪了一下身子。他醒了，凑过来，宠溺地说：“瑶瑶，怎么醒了？”就是他的这种宠爱让我成了傻瓜，上一世输掉了全部。他以为我还会是当初那个被糊弄得团团转的女人吗？我在黑暗中冷笑，藏起对他的厌恶。没有，只是突然想起了一些事情。什么事情？我妈当年资助的学生可有好几个，除了思畅，那些我都见过。沈正不说话了，恐怕他的胆子已经提到嗓子眼了。他害怕我揭穿他们的计谋。我父亲如今信任他，都是在信任陈思畅的基础上。一旦女大学生身份被揭穿，他们的计划全盘皆输。我很享受这种狩猎的感觉，把自己伪装成猎物，殊不知最高级的猎手往往是伪装成猎物出场的。我装作愤愤不平的样子说道：“他们可太没良心了。我妈去世好几年了，连个电话都不曾打过来问候。”听到这，我明显感觉到沈正松了一口气，附和了我。
其实我根本就不认识我母亲资助的女大学生，她不曾告诉过我那些女大学生的名字。但是想揭穿陈思畅女大学生的身份，又何止一种方法？我给了100万，让自媒体写一篇推文，标题是陈思畅怒，斥资100万，只为包装高学历，调的金龟婿。里面的内容全是陈思畅在初中就是小太妹，霸凌同学的指证，以及买卖学历证书的合同，这些都是铁证如山的证据。这篇推文瞬间引起网上的轩然大波，陆家集团的股票一个上午就跌停了10个点。网民是个吃瓜不嫌事大的群体，我就说这娘们儿一看就不是个好东西，还霸凌同学，就应该去追究她的法律责任，得给受害者赔偿才是。我去，这娘们儿害得我股票都给跌没了呀！挨千刀的，我把电脑屏幕转向父亲，给父亲看看网络上的留言，他气得脸都绿了。陈思畅更是吓得脸都白了，大气都不敢喘。父亲转过头盯着陈思畅的脸，这怎么解释？你自己说吧。女人最擅长的就是一哭二闹三上吊。他身子一软，滑下椅子，顺势扑到我父亲的怀里，等再把脸抬起来时，已经是泪眼婆娑，清纯小白花，好不惹人爱怜。高，实在是高。这一套动作行云流水，难怪我父亲被他迷得神魂颠倒。峰哥，我不是有意要骗你的，我只是太爱你了。像我这种普通人家的女孩子怎么敢高攀你，所以我才出了这个主意。你不会不要我的，对吗？这一套连环招下来，已经让父亲有了些许动摇。学历造假又如何？这年头学历造假的人多了去，他肚子里可是怀了陆家的孩子。陈思畅看时机已经成熟，再添把火，一头就往旁边的墙撞。无聊的把戏，我在心里直打哈欠。我父亲一看急眼了，好说歹说拦住他，承诺不会怪他，这才罢休。我装模作样的上去打圆场，爸，这小妈也不是故意的，说不定是哪家商业对手爆料来黑咱家，让咱们集团的股票下跌呢。对，瑶瑶说的对。陈思畅感激看了我一眼，我在心里冷笑，别急，这次帮你说话只是为了让你跌得更惨。陈思畅怀着孕，哪怕学历是假的，捅了篓子也不足以让父亲对他失去所有的信任。这件事情只会给他埋下一颗怀疑的种子，我要做的就是让这颗种子生根发芽，彻底摧毁对陈思畅的信任。这场风波也很容易平复，我再甩了100万给自媒体，让他们写一篇洗白文，买了大量的水军，在网上给陈思畅洗地，效果不错，出现了反转。陆家集团的夫人怎么可能是小太妹？之前我就不赞同，不知全貌，不予置评。上一篇是买通搞黑陆家的吧？里面有什么不为人知的内幕？我满意看着网络上的留言，事情一如往常往我预想之中发展。瑶瑶，这次你做得不错，集团的股票也升了回来。父亲的赞扬声在我身后响起。自打母亲去世，父亲就赞扬过我2回。第一回是我找了沈正做我丈夫，他夸我眼光好，找了一个好老公。第2回便是这次帮陈思畅平复这场风波。父亲，你可知这2个人害得我们家破人亡，把我们父女俩玩弄于股掌。我这次就让你彻底看清楚他们2个人的真面目。我换上一副乖乖女的面目，这些都是女儿应该做的。我们是一家人。父亲很满意我的回答，乖女乖女的叫我。我冷不丁地问我父亲，爸，你最近有没有按时吃药？上一世父亲死于心脏病，我们用的是最好的进口药。父亲平时也注意饮食，哪怕退1万步来说，父亲即使真的发生了心肌梗死，我们配有私人医生，可以第一时间抢救父亲。但是父亲还是走了，我连他最后一面都没看到，直接来到医院的太平间，看到冰冷的尸体。太平间可真冷啊，我冷得发抖，呼出的气也清晰可见。爸爸，你也应该很冷吧？可是他不回答我，他没有像我一样冷得发抖。
他只是一动不动地躺在冷柜里，浑身赤裸，盖着白布，脸色苍白的没有一丝血色，眉毛睫毛也结上了霜，脚上还挂了一块牌子：陆枫，男，1965年8月1号出生。我声嘶力竭朝他喊道：爸，你睁开眼睛看看我呀，哪怕你骂骂我也可以，只要你醒过来。我的世界坍塌了。没有人知道，在外人眼里的疯子贝蒂里是渴望亲情的小女孩。我在这个世界上唯一的亲人没有了，就算他会因为母亲的死而责怪我、不待见我，但他仍然是我的父亲，血浓于水。我回头恶狠狠盯着在角落里的陈思畅，他是父亲离开世界前最后见到的一个人。我发疯了一样冲上他，想揪着他衣领，质问他我的父亲到底是怎么走的，好好的大活人怎么就没了？他不是答应我会好好照顾我父亲吗？沈正拦住了发疯的我，瑶瑶，你冷静一点，爸已经回不来了，你还要在他面前伤害他未出生的孩子吗？我不可置信看着沈正，又望向陈思畅隆起的肚子，脑子逐渐清醒了过来。我至少还有一个有血缘的兄弟姐妹，我不是无家可归。我不计前嫌，加倍对陈思畅好。他害喜，我就换着厨师给他做孕妇餐。不喜欢厨师，好，我换掉，亲自洗手做羹。我把我对亲情所有的渴望都转移到了这个还未出世的兄弟姐妹身上。我甚至都打算，只要他一出生，他名下立马就会有股份，我会将我毕生所学都交给他，他以后就是陆家集团的继承人。现在想起来，我都有点哭笑不得。哪有什么兄弟姐妹，只有沈正和陈思畅暗度陈仓的杰作。李医生，你帮我看看这是什么药？我从包里拿出一个药盒给李医生，里面是花花绿绿的药。陈思畅一向是帮忙照顾我父亲的，日常3餐吃药都是由他来管理。这个药盒美其名曰可以分装便携带，但是却也看不到药片的包装，无法确定真正的药。李医生皱皱眉，陆小姐，这个我一时半会也分辨不出来，得要点时间。行，3天后给我。那你现在按我这个药单重新配一次药，我抽出一张药单给李医生。这一世我不能再失去亲人了。陆瑶，你在干什么？陈思畅发疯的声音从背后响起来。我转过头，笑脸盈盈地看向他。小妈，你这么大惊小怪做什么？我作为女儿，看看我爸有没有按时吃药也很正常，对吧？父亲也在旁附和我，瑶瑶也是关心我的。啊，这些小事我来做就好了。陈思畅脸上有些许尴尬。这怎么是小事呢？父亲的身体在我眼里可是大事。我又看向陈思畅高高隆起的肚子，担心说道：小妈，你现在月份也大了，不如父亲的日常3餐吃药就由我来照顾吧。这些年你也辛苦了，我也该尽一份自己的孝心。我玩味地看着陈思畅的表情，这就是狩猎的滋味啊。陈思畅明显慌了，说话也有些结巴。这怎么能行？峰哥的身体一向是我照顾的。瑶瑶，你还要管理公司，哪有空？之前父亲就是在这段时间去世的，我不可能再让父亲陷入危险当中。我又装作一脸愁容，说的也是，我也没空。你说这可怎么办呢？父亲你说呢？小妈现在可是怀着孩子，月份越是大就越是要注意，可不能再操劳了。父亲思考片刻，瑶瑶你说的对，确实不能让思畅太过于操劳。我抓住了父亲爱那个未出生孩子的弱点，他一定会保证那个孩子的安全。可是我心里怎么这么苦楚呢？我收起情绪，继续笑着说，我正好认识一个不错的阿姨，明天我就请她到家里来帮忙。你说呢？小妈话都说到了这份上，陈思畅只能不情不愿地答应了。我做了一个梦，我和沈正在陆家集团名下的施工单位楼顶，这个是我陆家集团的新项目，这个项目完工估计可以赚5000万左右。这是父亲在世时一直跟进的项目，可惜他看不到了。我望向沈正俊逸的脸庞，父亲去世后，他
他就是我的依靠。沈正，你说爸爸看到我们把这个项目完成的这么好，他也会很欣慰吧？沈正将我揽入怀中。对呀，他肯定会很欣慰。他看着我们呢，我摸摸我当下还是平坦的肚子，迫不及待想告诉沈正，我们马上要有宝宝了。我们的宝宝可以和他即将出生的小姨或者是小舅子一起长大，我可以拥有一个新的家庭。我还没来得及说出口，一股巨大的推力将我推下深渊。沈正眼里的冷漠是我没见过的，他甚至没有1秒的犹豫。为什么呢？明明只剩下1步，我就可以获得完全的幸福了呀。我落在大平台上，没有当场死亡。沈正是被人人称赞的丈夫，即使他没有耀眼的家世，但是又怎么样呢？毕竟我孤独的只剩下几亿个身价。父亲去世后，我一宿一宿的失眠，沈正一宿一宿的陪我，他会一整夜抱着我，安抚我，和我说他童年的趣事，还承诺今年会带我回家，看看他童年玩耍的小溪，读书的学校。他要让我全部都融入他的世界，包括过去、现在、未来。他说要是早点遇见我就好了，不会让我独自面对霸凌，他会做公主的骑士，不需要我自己做女王，他会永远保护我。但是此刻，沈正在小心翼翼避开地上的血迹，露出嫌弃的表情。为什么？到底是为什么？我最亲的人也要这样伤害我？沈正好像接收到我眼神的询问一般，讥笑道：要怪就怪你和那个老不死的实在太愚蠢，世上哪有这样巧合的事情？如果有一个符合你所有要求的人出现，那个人就是骗子啊！我再次醒来，枕头湿了一大片。呵，这种事情怎么就值得我哭了？我在心底里瞧不起自己。床边的位置空荡荡的，今晚沈正没有回来，他告诉我今晚有一个酒局推不掉。瑶瑶，我真的不想去，但今晚有局子里的领导，非得要和我喝2杯。沈正躺在我怀里，尽撒娇的语气和我说道。外人不知道，还以为他是一个妻管严。我强忍着恶心，乖，你去吧，我会好好的等你回来。沈正一脸为难，心疼地说，你还是不要等我了，我怕是会很晚回来，会打扰到你休息的。沈正坐起来，捧着我的脸，一脸真挚，在我额头落下一个轻轻的吻，好似我是他独一无二1岁的宝贝。我看着沈正亮晶晶的眼神，实在很难把他和窃听器里那个满口粗俗的男人联系起来。那个老头子怎么样？沈正的声音从耳机里传出来。就沈正那个草包，我会信他会被局长拉着喝酒？我反手在他出门前就给装上窃听器，还不是被陆瑶的那个臭婊子给搅和了。新来的保姆天天盯着我，害得我想做点手脚都不行。原来是去见陈思畅啊。陈思畅有些激动，我听到沈正安抚他，媳妇儿别动气，惊着宝宝就不好了。老公，我有些担心，陆瑶是不是知道些什么？不然怎么突然就搞个保姆过来？不可能，她现在温顺得像个绵羊。沈正斩钉截铁地说道。我听了直偷笑，你们都被监听了呢，小可爱。哼，你该不会是喜欢上他了吧？怎么可能？我最疼我媳妇儿了，等我把陆家的家产拿过来，以后都是我沈家的，都是你肚子里宝宝的。老婆，我好久都没碰你了，死鬼，悠着点，小心宝宝。耳机里传来欢愉的声音，我放下耳机，将这段录音保存好。该收网了。当我在他们的满月宴上放出这段录音，每个人的表情都值得玩味。当司仪 Q 流程，打算在屏幕上放出我父亲和他的小娇妻亲密的日常，殊不知我早已将这段录音给换上了。陈思畅娇喘的声音通过音响在整个宴席上环绕。沈正，你顶得太深了，在场的嘉宾面面相觑。沈正，陆家的女婿和小妈给搞上了。我打开手机，这场宴席的直播弹幕一行行刷过。不会吧？豪门这么劲爆的吗？我靠！
汪峰头条又双肉要被抢了，小妈和女婿电视剧都不敢这么演啊，太刺激了，直播千万不要断啊！啪一声，耳光清亮响脆。陈思畅捂着脸生气了一下，峰哥，可惜父亲已经不吃这套了，你这个荡妇，你就这样背着我偷人。陈思畅抱着我父亲的大腿，已经顾不上颜面了，还想狡辩，峰哥，一定是有人陷害我，这音频也可以是合成的呀，他们冤枉我，呜呜！我一把拉起陈思畅，又给了他耳光，再把一张报告扔他脸上，上面写着陆丰和陆川无血缘关系，现在应该改名为沈川才是。你个贱人，我打死你！父亲举起他的拐杖，一棍又一棍打在陈思畅身上。陈思畅被父亲追得满场跑。混乱中，我看到在一直默不作声的沈正想悄悄离场。我第一个眼神给一旁的保安，他们立马心领神会，立马把想要开溜的沈正给五花大绑起来。沈正梗着脖子，不服气地喊起来：陆遥，我告诉你，你现在是非法囚禁，你会受到法律制裁的。这一事换我居高临下看他了，你这种人还和我说法律？沈正，你现在搞清楚到底是谁在践踏法律。我拍拍手，屏幕上立马有新的音频传出来，音响里清晰传出沈正和陈思畅的声音。这个是皇帝羊，你每天让老头子吃一粒，时间久了中毒也发现不出来，只会当作心肌梗死。真的看不出来，我敢打包票。老婆，你信我。我笑嘻嘻看着面如死灰的沈正，补充道，你要是不承认，我们还可以去做声纹对比，药物的分析报告我也有。法律不会放过任何一个有罪的人，对吗？我眨眨眼看向他，俯身在他耳边继续说道，我现在还是温顺的绵羊吗？你应该知道陆家大小姐是疯子啊，你怎么敢把主意打在我身上的？警察很快到了，将沈正和陈思畅铐走，罪名是杀人未遂，够他吃几年牢饭了。沈正被警察带走的时候，还是一脸惊恐地看着我，好像我是这个世界上最大的恶魔。我很满意他的表现。陆小姐，沈正已经全招了。李所长毕恭毕敬将笔录递给我，我扫了一眼。沈正和陈思畅是惯犯，陈思畅会注册各大社交软件，发布清纯的私人照，引得不少人上钩。等男人上钩后，再由沈正抓奸在床。男人怕丢脸，也不会报警，往往会用钱来息事宁人。要是一直这样下去，估计也能勒索到不少钱。可惜沈正在一次赌博后欠下高利贷，那些勒索的钱已经不能再满足他了。偶然一次机会，他发现陈思畅和我母亲居然有7、8分像，设下了这个骗局，吃绝户。我对上李所长的眼神，李所长，我可以和沈正说说话吗？李所长有些为难，但还是说，陆小姐，时间比较紧，您还是尽快。我点点头，我自然不会让李所长为难，只是几个小时没见，沈正的下巴就冒出了胡渣，憔悴了不少。看见我进来，沈正一下子就紧张起来了。我调皮地朝他笑了笑，你紧张什么？这里是警察局，我又不能对你下手。我又朝他比划了一个割脖子的动作。沈正的神经终于绷不住了，痛哭流涕起来。瑶瑶，我错了，我求求你放过我，我愿意给你做牛做马，我不想坐牢啊！沈正一边哭一边匍匐向我靠近，鼻涕泪水流了一地。我嫌弃提起脚，忍住想踹他的冲动，这里毕竟是派出所。莫挨老子！沈正知道服软没用了，想直接冲过来，被门外候着的警察冲进来，直接按头。陆遥，我他妈的怎么就惹了你这个东西？快放开我！我要杀了这婊子！我皱皱眉，眼睛要被这身后不悦的声音给吵到了，吩咐旁边一直候着的律师，务必让这货坐够10年牢。我又想了想，继续说道，想办法让监狱里面的小黑和他住同一个舱。好的，小姐，1年后，我已经正式成为陆家集团的掌权人。
上次的直播风波虽然给陆家带来一定的影响，但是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何况我陆家还有强大的靠山，如今正准备进入新能源行业，事业蒸蒸日上。秘书推开门进来，小心翼翼地说道：“陆总，老爷让人带话，今天是您的生日，他让您今晚回家吃饭，这是他今年第100次的让我回家了。自从母亲去世以后，我就再也没有过一次生日。那次事件后，我也推卸着不见父亲，我不知道该如何面对他，更何况我知道了一些陈年旧事。我不想让他像上一世一样去世，但是也不能当无事发生一样原谅他。回去吧，我总该面对。1年没见父亲了，他好似又瘦了，背也弯了一点，脸也多了皱纹，头上也多了不少白发。桌子上摆了一个蛋糕，还是儿童款的，上面插了一个26岁的蜡烛。我26岁了呀，原来我已经20年没有过生日了。母亲死于我6岁的生日那天。那天雨下得好大，我坐在车里，隔着玻璃看父亲抱着母亲的尸体嚎啕大哭。大雨一直冲刷着母亲留下的血迹，但怎么也冲不干净，因为母亲一直在流血，血顺着大雨一直流入旁边的井盖。等我再次见到母亲，她已经铺上白布了。瑶瑶，你终于回来了。父亲有些颤抖的声音将我拉出回忆。我回来了，我显得有些不自在。公司也挺忙的，我随便找了个借口。父亲看出来了我的不自在，他带我来到一个房间，墙壁上全是我的照片，有一张是我幼儿园时期拍的，我额头上贴着小红花，脸上涂着红彤彤的胭脂，呲着个大牙，在台上朗诵三字经。我那时候父亲母亲在台下看着我，他们的眼神里满是骄傲，像欣赏他们这辈子最得意的作品。有一张是我剃光头的照片，那时候我在被霸凌，我的父亲没有帮我。我终于鼓起勇气问出多年的疑问：爸，你真的爱我吗？为什么你没有保护我？父亲脸上浮出愧疚的表情。瑶瑶，我不是不爱你，我只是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你，你妈妈对我太重要了。一句不知道怎么面对，就应付了我这么多年的委屈。我彻底爆发了。你不是不知道怎么面对我，你是想维持你深情的人设。一张照片被我甩在桌子上，照片看起来有些年份了，上面是一个女人的照片，这女人也和我妈有些相似。父亲看到这张照片，像泄了气的皮球，一下子瘫在沙发上。他已经明白了，我知道了所有的事情。我继续娓娓道来，我妈根本就不是因为下雨给我买蛋糕而出的车祸。她那天接到了这个女人的挑衅电话，她告诉我妈只是替身，只是因为我妈和她长得相似，你才娶我妈。我妈听了以后着急打电话给你，分了心才出的车祸。父亲一言不发，我知道我说对了。我忍住哽咽，你为了维持你深情人设，故意把责任推到我身上，对我不管不问。我遭到霸凌的时候，你也从未看一眼，你好自私。你怎么可以让一个女孩20年都受良心的煎熬？我一直以为是我害死了我妈。我惩罚我自己一辈子都不过生日，我会永远记得我的生日就是我妈的忌日。说完这些话，我蹲在地上哭得泣不成声了。父亲想用手搭上我的肩膀安抚我，我一把甩开。瑶瑶，原谅我好吗？父亲带着恳求的语气看向我。我站起来，这时候我才发现，原来我已经比父亲高了。我擦完眼泪，低头看向父亲。爸，不是所有的事情都能原谅的。我感恩你给了我生命，所以我不忍心让你失去生命。但是我也不能爱你了。从今往后，我们只是法律意义上的父女。父女情分已断，我头也不回走出了这个家，任凭父亲怎么呼唤也没有回头。走出大门，才发现外面的世界也不错，灯红酒绿，我不需要死守家中的那一盏灯。我已经成长为自己的盔甲了，不再需要其他人的保护。陆总，现在去哪里？秘书毕恭毕敬给我开车门。要回公司吗？
工作是永远都做不完的，人活一天少一天，应该及时享乐才是王道。何况今天是我生日。我扬起笑，白金会所走起，秘书有些诧异，陆总，您确定？我不耐烦回答道，麻溜的。春宵一刻值千金啊！随着劳斯莱斯扬尘而去，芜湖，我路遥新人生开启了。